各位万声里的里面大家好，这是万声里长办公室，我是 online， 我是阿米啊，不是，我是人物。无其实我袂当算是阿米，不过因为这个月呢尾车啊，咱两个里长呢，少来去伦敦看这个 BTS 的演唱会，所以呢有足侪想法，想讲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若是唔知影 BTS 是啥，还是讲对这个韩国的文化无啥物兴趣呢？我感觉你这集其实嘛会当听一下。对。因为啥我想要做这集呢？唔是因为讲我对这个 BTS 足兴，还是安怎？是因为呢，主要这届 BTS 的专辑的概念，含这个专柜巡回这个 project 呢，实在是太有意思啊。所以想要讲来分享一下，因这届的这个伦敦的这个演唱会，含在地的单位，含店头家来合作的部分。安怎为这个部分来推销这个韩国的文化，而且呢是含在地去做伙合作的。还有韩国流行伫英国，含我做一个台湾人对这一切的一个观察。对。我头拄仔讲，其实我袂当算是阿米。先讲阿米呢是这个 BTS 的这个迷将的一个名。对。韩国最趣味的因的团呢，都会甲因的迷将号一个名，比如讲 Super Junior 的迷将叫做 ELF， BTS 的这个迷将叫做阿米，就是 Adorable Representative MC for Youth。是哦。我是因为因是防弹少年团，所以嘛是有这个，对，嘛有是这个意思。毋过一开始的就是 Adorable Representative MC for Youth， 就是代表逐个人敬仰的少年人代表安尼。对。毋过其实我伫看这个演唱会进前，对因无真正就了解，甚至有几个人伊面甲伊名是对袂起来的。因为较兴的人是我。我是阿米。我讲我是迄个一江的阿米，是迄江。这个用我想讲，我想要来体验一个 K-pop 这个演唱会气氛甲面文化。因为 BTS 实际上是韩国团内底我上熟的。因这个来伦敦，我想讲报就先煞来去看，想袂到讲看了个感觉真介意。开始做一寡研究。所以我想讲其实会当开看观众朋友分享一下，因为比如讲我这抓去伦敦的有一个部分互我真正是起价不配，就是因有一条歌唱一半，就是伊音乐就小可停落来。了后呢全场的人无分你是对一国来的什么种族什么年纪，做伙来唱一条歌叫做阿里郎。阿里郎规个起配无配呢。对，伊迄个音波面顶佮放迄个光化门的这个影像，就规个韩国的这个意象放啊足满，我就想象足好奇讲，啥那会想象有这趴啥那一个流行音乐的乐团要去做这件代志。尤其讲因最近的歌其实拢真有美国的 style， 我就去甲学了发觉讲，其实伊规张这个专辑其实偷放足侪这个韩国历史的 reference， 感觉讲实在是伤趣味啊，就感觉就大家来讨论。伊这首歌要出进前，毋是做一个转场吗？因人毋是拢配无同款色的布，你敢有注意到伊迄布的色就是因韩国旗的色？我无注意到呢。就是白色甲红色。因这个真正足厉害，我甲你我讲。咱是毋是先甲这个听众朋友来介绍一下这个 BTS 是啥 ？BTS 的防弹少年团，因是七个韩国查甫囡仔组成的团体。因迄时期出道的团，为着海外市场的关系，其实有一寡拢会有中国籍啊、日本籍啊，还是美国籍，毋过是韩国人。因是少数全部拢是韩国籍的团。对，我有发现最近有足侪韩国的团拢会插一寡无共国籍的人，比如讲 Blackpink 内底毋是有一个泰国的迄个嘛 Lisa， 等于讲因迄当阵是真特别，就是因是拢是韩国国籍的团。对。我有去查因迄个啥那要叫做 BTS 防弹少年团。
因的意思呢是讲要主动像庆记共款的批评，和时代偏见的一个音乐团体。所以因成立的目的呢，就是想要主动帮路边摊的批评和这个刻板印象偏见。安尼。我感觉真趣味，真有意思的这个设定。系啊，真正毋是歌迷时拢袂感觉哈，原来是这意思。对啊，我本来想讲，因为韩国就是拢会叫一寡就强的名，可能就是 one of those，you know。对。啊，讲这个 BTS 有偌红咧，其实我想要先讲者，我去看这个演唱会进前啊，我有朋友就甲我讲，因为伊无咧听韩团诶，伊讲这英国有遮济韩国人会当甲迄个 stadium demo 啊。你甲我讲说像因2019年诶时阵，就甲 Wembley demo 啊，你敢知？而且因若是因拢惊咱韩国人咧听，啊，我是安怎抢票抢啊遮辛苦。真诶，底下字无，哇！无个底下一直讲什么，讲什么？什么蒜头，讲蒜头，长啊，我白痴，摕支架刀去挂吊顶。小白痴，奇怪的迷信都摕出来用。对。对，来讲因有偌穿。因为偌穿诶，伊是少数互摕出来甲披头士比较诶团。披头士这已经这是一个什么啊 milestone 做歹下过吧？啊，毋过就是因诶成就就是有摕出来甲披头士比。啊，毋过因一开始是做无互看好诶，因为因是大诶经纪公司出来诶。所以因当时诶团名嘛有互笑过。就是去笑过啊，系啊！我讲我阿嬷捌去笑过，讲什么名啊？是防弹啊？是你讲啥话？歹势，我失礼。啊，因伫2016年出的 Wings 这张专辑，这张专辑算是因第一张有累积超过100万张的就是销100万张。啊，后来出的就是2017年出的 Love Yourself， 伊一开始卖就超过150万人。啊，同一年呢，因就摕到 Billboard Music Award Top Social Artist。啊，就是嘛是因为这个专辑内底有一首歌叫 My Drop， 就是这首歌互因受到美国唱片协会认证，所以是 Billboard 按2017年的一直摕奖甲2022年。受迄个什么 Grammy Award， 就是做白迄个音乐奖，因嘛互提名5届，American Music Award 嘛是为2018年一直摕甲因要做兵进前2022年，啊，今年呢，因阁摕到3个，就是 American Music Award。所以其实讲因去做兵的这4档无出唱片的时间，大家歌迷嘛是一直拢伫等。你就知影偌穿啊！会当你结束回来了，搁摕3奖。而且我看因有去上一寡美国的这个节目的，就是迄款咧开讲迄款节目，啊，毋过是足大的迄款，我毋知叫什么名 ，Daily Show 还是啥物货？就是有啥物啊？知影美国的节目，我真正无咧看。什么 Tonight 啊 ，Tonight Show 什么 Jimmy？ 对啦。对，做这啦，啊，佮有看迄个，因佮有去看联合国的儿童基金会 UNICEF 做伙去发起一个全球反暴力的倡议活动，所以因就有去联合国发表演说，佮有录一个表演，伫遐唱迄个。Permission to Dance， 因为咱即摆录音是迄个15号嘛，啊，因叫2天还是4天，就要去迄个世界杯的决赛的即个表演，啊，做伙表演的时尚的 Justin Bieber、Madonna 和 Shakira， 拢是对，足大咖的。啊，毋过进前2022年的世界杯中国都有去表演啊。对啦。毋过迄当阵是伊一个人，啊，即个是因全部的人做伙。对啊。我有听一个美国的电台，伊讲听讲BTS 走去做兵的时阵啊，韩国唱片咧卖量降20%呢。我感觉有可能。
因为因真正是收合嘛，我感觉因应该毋是算韩国的团啊，你个知？因是全世界的团。对，有人讲因已经毋是 K-pop， 因是 BTS music。对。啊，毋过这个 BTS 伊是安怎唱起来呢？要讲因是安怎唱开，应该是讲因就是坐着大家开始用 YouTube 甲开始用足侪无共的网络平台的这个顺风车，就是2013年迄当阵开始网络较的大量都伫使用，佮加上迄个 smartphone 的关系嘛。嘿，毋过甲其他团无共款的是，因除了放 music video， 就是除了伫 YouTube 放 music video 以外，因为练习生的还袂出道进前，因的差不多逐工拢会放几分钟的影片，甲伊的歌迷互动。哦，是哦。嘿，因佫随时会翕迄练习跳舞的影片，佫有一寡因出道了后伫后台表演伫等的过程的影片啊，佫做一寡团体综艺的影片，互歌迷随时拢会当有物件会当看，而且因的影片看起来都有足侪无共国的字幕会当看，所以就毋免等迄中国迄边毋免等中国迄边看迄翻译看盗版的嘿。毋免等迄个字幕组。对，毋免个等迄什凤凰字幕。嘿，就是安尼开始，佫有佫加上迄个队长 RM， 伊的英文足好，所以就伫 Twitter 随时拢会当甲歌迷互动，就是因为安尼开始累积国外歌迷甲海外知名度。伊的公司趁钱了，就是比起开始趁钱了，伊就去投资其他的网络平台啊，所以因做定伫开 live 甲歌迷开讲，慢慢开 live 开甲困去，你甲知？就是完全拢，就是无你暗看因有啥物缺点啊，还是有啥物人讲的偶像包袱即款的。对，我有咧听另外一个英文的节目，因为讨论一件代志，因讲是安那 BTS 会当遮红呢？有一个是因为因就是因翕这影片，互观众感觉看因诚挖紧。对，而且因为定定会发生讲，比如讲因记的是迄个 Whitney Spears 啦，就是迄个小甜甜布莱尼有无？因为伊就是长期有互人就是有迄个paparazzi嘛，交火仔对伊咧翕嘛，伊就无法度行出去外口，无法度过正常的生活，所以精神就开始出问题啊。对，你精神愈出问题，就愈无法度做好你的表演等，规个就会歪去。伊讲因为其实因用即款方式一直家己去翕物件去互观众看，第一个是因毋免透过媒体去互歌迷看到因平常时是啥物款。第二呢是因为因是翕出足生活的物件，所以观众会当看到因忝的时阵，你歌的时阵。有较软正的时阵，对，所以是一款像迄自我方式，就是在甲你讲，我嘛是一个正常人，我嘛有情绪，我嘛有软正的时阵，你会当对我有期待，毋过你爱有正常的期待，你爱记得我是一个正常人，所以变做讲，伊后壁出啥物，嘛毋是讲出差错，就是讲，有时一寡其他的表现，即个歌迷拢袂讲有伤迄个。伤大的即个反应安尼，对，甚至我看迄个网络顶管，大家拢足讲爱讲，啥物人上介意考试即个 BTS， 就是阿米上爱考试 BTS。我感觉，而且因为有当时迄个 BTS 若伫网络看到迄个阿米做一寡影片，你家考试，伊嘛感觉足好笑，伊嘛开始表演遮物件，你个知？就是有你会感觉因甲歌迷真正是朋友安尼。对。我感觉因嘛一直用即个概念去跟歌迷相处，跟把在写伫在歌内底，就是咱大家拢是朋友，安尼只爱手牵手安尼。对。因为其实嘛是有足侪歌迷去之前嘛才有 BTS， 所以因其实嘛拢足了解啊。因这些成就嘛是因为歌迷，所以因这是咩讲啊？嘛袂当讲因做食过祭拜树头嘛，就是
啊嘛，安尼讲嘛无对啊，对，阮是迄个 Sugar 妈妈呢。Sugar Sister，阮 sponsor 呢。对对对对对，对啊，拄则讲到即个队长 RM，我拢叫伊南俊，伊汉字写的是金南俊，对对对，南俊啊，俊啊，我即个南俊啊，会当来介绍者，伊其实是一个 rapper， 伊是咧念歌啊，一开始即间小公司是先看到伊伫地下表演，啊，就甲说服讲要甲做一个团，啊，加上伫当当时是较少看到，因为当当时的风气就是做一寡面较水的查甫爱足够跳舞，爱足够唱歌。啊，通常迄个团内底袂晓唱歌，就会通等去念 rap。啊，毋过因即团就是 rap 起家，啊，有3个 rapper。啊，而且因即团内底 rapper 真不得了，就是即个南俊啊，伊是一个足爱看册、看展览的人，佮有袂种会去整理伊的册单哦。啊，你去看伊册单，你会感觉即个人是有咧读册的人的册单，嘿。听讲伊即个就是拄则讲迄个足长的迄张专辑，2016年的即个专辑 Wins 呢，伊的灵感是来自即个赫曼赫塞的一个小说叫做《彷徨少年时》。我这一看就知影是即个南俊啊，对啊，即个杰出的一首。对啊，伊是迄个什么 BTS 内底的诗人。对对对，啊，另外一个 rapper 即个苏嘎。伊是2010年还袂加入 BTS 进前，伊就以另外一个身份去创作以广州民主化运动为主题的一个歌曲。哦，那会真厉害，对啊。对啊，啊，讲到这嘛，小提这就是帮 TV 的第一支影片，就是队长南俊写的一首歌，叫大家去投票。歌名叫做 Vote or Just Shut Up。这是不是爱甲恁经理讲？真的，叫去听这首歌。对，啊，拄则讲的是因穿起来过程，啊，毋过因到底是安怎行起来即个 international 即个国际化的路线呢？啊，是啥物时阵开始伫国外红起来的呢？因其实算是甲就是韩国甲海外做伙红起来，因为毕竟毋是大型的经纪公司，因无做这资源会当互因去上迄足有名的电视节目去拍歌，啊，佮参加一寡综艺节目去增加因的知名度，所以公司就甲因的重点放伫诶迄当阵的 Twitter、YouTube 甲 Reddit，啊，佮一寡海外 K-pop 社团。啊，看伊张影片，你可以看到因迄当阵打出来偌久，所以2014年迄当阵吧，因就去美国的街路发单，互大家知影因伫对有表演，啊个请大家去看因的表演，啊个有一寡因去美国时阵就去当地的社团，甲人跳舞 battle 即款的，啊个有嘿，个有做一寡什么类似街头艺人即款物件伫美国表演嘿，伊真正开始红起，应该是为2015年迄张花样年华的专辑开始的嘿。啊，即张专辑有分3个部分啊，就是你讲青春少年是对人生的不确定啊、焦灼甲成长即款物件，是我感觉不管你是对一个人，拢会当有体会有同款的感受的。对对对，安尼感觉会当讲即个因的即个经纪人帮 PD 一开始就希望因去拍即个全球第市场啊。我家己感觉是因为帮 PD 伊进去是 JYP 伊伫做制作人的时阵，伊迄当阵就是伫研究美国的音乐，啊个美国的市场，啊大家拢知影 JYP 有美国梦。啊，毋过 JYP 迄当阵去的时间点佫有较早。嘿，所以帮 PD 我感觉是天时地利加人和。嘿，所以伊伫 JYP 伊的经验就是用伫迄个 BTS 顶悬，啊，佮当着拄好是网络大爆发的时阵。
就是咧社群媒体，对对对对对对对，影片咧起来的时阵，系啊，嘿，对啊，拄讲着，真正阮朋友讲迄个，即个 BTS 是毋是拢韩国人咧看？嘿，其实咱即摆去看，我有惊着呢，因为我本来是按算讲看着，应该拢大部分是亚洲的人，嘿，无，毋过哇，足 diverse 的咧，对啊，对一个拢有诶，嘛有啥物杜拜啦、意大利的啦，对啊对啊，足侪。你会记得咱去看演唱会啊？头前有一个家庭，差不多4个人。哦，对，迄囡仔就差不多7-8岁吧，对无？对啊，我当时感觉7-8岁啊，够有钱的呢。真的啊！啊，伫迄 Army Time 时阵，毋是拢有迄逐个看样摕什物做什物海报啊，即款的翕啊，咱毋是佫有看着翕着一对翁仔某差不多7-8十岁啊吧？哦，对呢，系啊，白人呢，对啊，对啊，对啊！我今年上班时阵，就是当着一个太太，伊可是6-7十岁吧，差不多6-7十岁，就是要换韩国的钱。我讲你哪会想着要去韩国佚佗？伊讲伊是阿米，我讲靠，你是阿米，你甲靠我，我无甲靠，我讲安尼 ，Oh my god！我讲我嘛是阿米，安尼我互你较好的回路。系啊，所以即届开演唱会，我感觉就是差不多全世界拢会去，就韩国、日本、新加坡、台湾、泰国、加拿大、美国。南美洲伊嘛去，因南美洲的歌迷真正嘛是真侪。对，系啊，因即个韩国流行文化其实是已经变做一个全球的流行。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头前有讲我特别想要做即集的原因，是因为因即届即个专辑的概念，甲伦敦演唱会的即个计划真有意思，所以我想要小解互大家。头先来讲呢，因为因即届的专辑甲因即个 tour 拢叫做阿里郎，什么要叫做阿里郎呢？是安那因即个唱到一半要放一条歌呢？这爱先讲到因的一个纪录片。因旧年呢，因所有的人拄啊拢退伍啊嘛，中呢，因为因中隔4年拢无做伙做表演，所以因就准备讲今年要发一个新专辑。所以因为着要准备即个新专辑，因旧年就走去美国住2个月写歌创作。因有甲即段时间的即个纪录片放伫 Netflix 面顶。伊就有写着讲有一天啊，有一个顾问就摕即条歌入来。因迄当阵写一条歌叫做 Body to Body。有一个顾问就摕阿里郎即条歌入来，先甲因讲即阿里郎的故事，才甲因讲这会当放伫歌内底哦。我感觉真趣味，就是因为伊就是因写歌写一半，有人雄摕一条古早时代的歌入来，讲伊甲这插入。因一开始是有小可无法度接受的，因讲你是毋是有小可硬要讲即个民族情感？毋过后来呢，因也是接受啊，甚至伊就想来讲。无直接甲即个专辑名叫做阿里郎好啊。有一个西方的即个媒体，因就咧要讲是毋是因为因拄啊去做兵，因为做兵你就是爱对你的国家忠诚嘛，所以伊个有迄当阵拄啊你的即个爱国的意识是足高的，所以因可能感觉会去伫专辑内底表现即个韩国的文化是拄啊好，甲因迄当阵的即个思想是较符合的。毋过我其实个人是感觉讲，应该就是因为 PD 感觉安尼足传的。我看的部分是甲你较无共，因为伊直直做新的歌曲嘛，毋过因毋知影要安怎去定规的即个专辑的概念，因为受进前因的花有年华甲其他Wings 这拢有一个专辑的概念伫内底，毋过因即届就是一直直写新的歌。所以因找无迄个概念，应该嘛是帮 PD 有做伙去想吧。因为因个人佫是拄好7个人，毋过即个阿里郎即个，我感觉对因来讲的意义上大。因就是感觉家己即是平凡的韩国人。毋过帮 PD 伊的，我感觉伊想的就是传承的概念，嘛可能是因为对因讲有信心吧。系啊。毋过对，讲转来即条歌，其实咧即条歌嘛毋尔安尼尔。
再来，我毋是咧讨，我知啊，这条歌毋是干那安尼。对，再来，好，跳一个，好，好，啊，毋过即个阮无法度知影到底是安怎变出来，因为我感觉毕竟伊纪录片嘛是爱讲一个故事啦，无听到因就是防逼你感觉安尼会当较好卖啊。对啊，毋过伊这袂当讲出来，啊，毋过好，啊，毋过讲倒来即条歌，我感觉即条歌趣味的所在是有足济内底足济含历史的对照。因为即条歌内底有一句韩国话的歌词呢，讲即个手牵手，翻译做台语就是手牵手咱到月球，hand in hand。英语是 hand in hand。啊，其实呢，伊即个 hand in hand 即个歌词是 reference 到对照到即个1988年的即个所的即个奥运的主题曲。啊，因为迄当阵拄好是即个冷战的末期，啊，即个1988年即个即个奥运呢，就是少汉德甲两边的人拢囥做伙，迄当阵是苏联。甲美国拢有来参加，因为进前因两个是互相无要去参加对方办的，所以因就是写条歌意思就是讲，即摆大家就是徛做伙，莫个相战啊，有只安尼意思就对啊，就是大家就是做伙创造美好的未来，即款的物件。对，迄当中有做一个韩国的版本，含一个英国的版本。伫英国版本的最后一句呢，因调工甲放入去一个阿里郎，最后一句就是阿里郎。对，其实即场的奥运呢，其实嘛真趣味哦，因为伊呢是意外呢，甲即个韩国的民主化杀出来。就是1987年的时阵呢，就是奥运的前一冬，爆发即个6月民主运动。因为即个爆发的点呢，算是因为是1980年即个光州事件时阵呢，所大学的一个叫做朴宗泽的少年人，伊伫即个学校内底去策动即个反对全斗焕独裁统治的一个抗争运动。后来就互警察抓嘛，抓了就互人迄个硬刑的打。最后呢，伫即个1987年互人逼供到死，就是灌水灌到死去。了死的即个消息咯，佫红烧起来。所以伊即大家知影讲，伊死去了后，就引起大规模的即个民主抗争运动。迄当阵因为过当工就爱办即个奥运嘛，对。即个韩国政府想讲安尼就歹看，所以因就足紧答应即个运动的诉求。因为呢，主要嘛是因为当时迄个总统呢，伊因为政治舞甲真歹看，所以伊想要靠即个奥运呢来提升即个规个对韩国较对伊家己的一个看法。所以伊才想要赶紧就是将啥代志处理好势，才袂遐歹看。所以后来即个当时的即个总统候选人卢泰愚就宣布即个民主化宣言，甲即个政治犯拢放出来，而且佮举行公民投票，去修改伊个宪法，恢复总统直选。嘛是伫迄个当中呢，韩国人的即个民族意识更加提悬啊。所以即条歌内底毋若是含将近40当前的即个奥运的主题曲小叫因，嘛是搁一届的透过歌曲甲南韩的即个民族认同、文化甲历史，诱甲全世界人的面头前。搁有一个愈趣味的代志哦，就是因即个用的即个阿里郎的版本是差不多就是19世纪的时阵，7个韩国人去美国录的音。因即届呢，嘛是7个人去美国录阿里郎即个唱片。我家己感觉佫愈有趣味的，就是即个听歌的过程。一开始我听到即个Body to Body的时阵啊，我就是一番
调情的歌啊，就是去 club 跳舞两个无熟悉的人，身躯相连，安尼磨来磨去。后来我看歌词，感觉这感觉是咧讲因7个人互相合作，啊，可能佮加上阿米啊，大家做伙手牵手行向未来安尼。因为因拄转来，所以就感觉去写这条歌嘛袂奇怪。竟然就是奇怪，讲是安那中就爱放一个阿里人。后来听这个解说，才感觉讲哇，原来这条歌意境遮尔深，去解说的方式嘛足侪。我感觉趣味的就是因的歌一开始听会感觉无啥物，毋过你找迄歌词翻译了，佮去听就感觉足无共的，而且因的歌词拢有足侪无共的意义放伫内底，我就感觉歌足好听。对，而且因这张专辑毋是叫咱名叫做阿里人鸟，因是足侪歌内底嘛有放一寡韩国的意象，比如讲因有一条歌足趣味的，叫做 Number 29，就是第29号。迄当阵放落，我想讲，哪会无歌？就是噔，安尼98秒。我本来想讲这是啥物？这是啥物？心灵疗愈课程。因为就是比如讲像颂钵有无？对。后来去查者，才发现讲伊即个29号代表的是韩国第29号国宝，叫做圣德大王心经。伊即个心经呢，伊为讲落到完全消失的时间是98秒。伊即个心经呢是顶一届讲是2003年的时阵讲，已经20年当无互人讲啊。就讲落互 BTS 录音甲放伫内底。嘛是一个最有代表性的一个韩国的意象。这是代表韩国意象嘛？嘛是就是这张专辑的分水岭。就是前半段甲后半段其实是伊要传达的物件是有小可无共的。我感觉这应该是南准要安尼做的。对，我嘛感觉，因为听讲这个南准的对这个韩国传统历史文化嘛是真有迄个真有研究嘛，真有劲。有听讲伊有收集足侪韩国的现代艺术作品，嘛足支持这个有一个韩国的这个海外文化历史协会安尼。所以讲到这个歌，另外一条歌叫做 Aliens， 就是外星人啊。内底就嘛有讲到这个有一个传统的歌谣叫做 Jumori。我毋知是啥货，毋过因就是有去讲到。内底因咧算迄个，因为咱常常会讲这个 A to the B to the Z 有无？因内底毋是用 A to Z， 因代志就是用因迄个韩国叫做什么加to the 什么 to the 哈。就是我无爱用 A B C to A to Z， 我用加 to 哈，就是因家己的迄个。若对照台湾的迄个注音符号，就是B to the R。因嘛有内底嘛有摕到即个亚洲的传统啊，比如讲当礼拜厝里就爱烫的即款的。对。对所以我感觉趣味就是即张专辑啊，就特地咧讨论一点，就是因规个歌曲的风格较语言的使用啊，拢非常的美国。毋过因佮选用足侪韩国历史的元素，其实含这1988年的奥运拄着的状况嘛就像的。因为因迄个奥运的主题曲，因会想要用英语，因为想要互全世界拢听有。毋过伊佮想要有韩国的文化。最后因用的方式就是伊出2个版本，一个韩国版本，一个英文版本。了先发表
韩国的版本，才发表英国的版本，而且伫英国的版本上最后就加一个阿里郎，嘿。毋过其实迄个纪录片你去甲看的时阵，因嘛感觉其实因藏伤侪英文。嘿，因为用韩文真正会较有法度会当去表达因想要传达的物件，啊个想要互歌迷的一寡 message 吧。对。其实我家己是较喜因唱韩文，因为我感觉我听 K-pop 就是想要听着韩国语啊，我想要你想要甲我唱英语，而且因唱的英语我嘛听无啊。所以我就感觉这因咧去选择这个语言的使用这点也是真趣味啊。我嘛发觉讲，其实即马韩国就侪团体因若想要走这个美国市场，因拢会尽量使用英语。系啊。其实我个人呢是对这无足支持的啦。对。所以我讲的就是这届这个巡回这个重点啊，我感觉真趣味的一个计划，就是因做足侪代志去甲这个在地去来连接。比如讲因来London的时阵，我毋知因去其他的所在敢有安尼做，毋过因伫London的时阵啊，因都可能London的市政府合作吧，因就去足侪迄个地标来设置一寡会当互人翕相的所在物件，比如讲伫迄个 London Eye 就是迄个摩天轮嘛，伊就互伊点暗时的时阵点红色的光，因为因即个专辑的主色是红色。对。搁伫迄个 Thames River 面顶啊，放一只船，迄船面顶就放一个足大的 logo， 因的专辑的 logo， 32公尺，就铺伫迄个面顶。所以你就是有 logo， 了后壁搁有 Big Ben， 搁有规个London的城市的楼仔厝，看起来就是一个足显目。这是一个啦。就是讲，其实足侪听众是为世界各地飞来遮看演唱会。伊其实是甲遮的人流啊，去甲倒来去London的一寡主要的这个 attractions。对。另外一个我感觉嘛是真好的一个安排，就是 British Museum， 因嘛即个加入即个合作，因会推出出一个物件叫做 Korea Gallery Trial。因为你若有去过即个 British Museum 就知影，讲 British Museum 内底呢，足侪拢是为别国偷来的物件。当然，即个韩国嘛叫阮偷过，所以因内底有一个韩国馆。因就伫这韩国馆内底呢，放即个 Gallery Trial， 就是有放足侪迄个即个迄个 logo， 会飘伫一寡即个因想要 highlight 即个展览品来呢。所以就互即个歌迷呢会行入去即个博物馆内底去看因的展览。因为即摆博物馆甲美术馆拢是想要人入来行嘛，欢迎大家入来行。甲流行音乐来合作是一个足好的方式。除了安尼，因嘛甲伫英国即个韩国文化院啊来合作，伫遐办一寡，比如讲歌迷当去遐试穿韩服，搁有迄个拍贴机。比如讲，因为神送要准备要出一支新的即个手机啊，所以有一个拍卡的点呢，就是去遐体验神送的新的手机啊。我感觉你嘛是真够做生意，这营销是厉害。对。因为可能因内底个会提供一寡你伫遐才有可能都摕到跟 BTS 相关的物件。所以你应该去遐拍卡，就先煞体验即个神送的手机啊。先煞你有手甲刷。甲卡甲入位。伊安尼办落甲 London 安尼合作安尼办落了，我其实做想要看因安那甲高雄合作诶。对啊。系啊。有一个是因为最近 London 其实开足侪韩国的餐厅，我感觉比我10当前去的时阵，可能有差5杯至10杯。应该有。对，所以因即届是其实嘛有看当地即个韩国餐厅去做串联，就是因迄个因咧广告单面顶拢会写讲，你才有对规间即个韩国餐厅，恁会当去食。对。这嘛是一款看当地即个
连接安尼，对，系啊，对。所以伊变做是跟 London 来做一个合作，遮个歌迷为世界各地来看演唱会，先煞去甲 London 行走对，诶，或者这英国诶经济吼，增加一寡英国 GDP 啊，英国小需要，对啊。其实我感觉足趣味，因为其实你伫街仔路面顶看到迄个 BTS 诶卖将，你拢小可会当看会出来，即个人是毋是阿米？所以你伫咧设计诶时阵，你看遐有诶无诶物件时阵，你其实会当感觉讲，规个就是就像这是London是阮兜诶厝啊，遐阿米是阮兜诶厝内人，就是朋友安尼迄个款诶感觉。对，对啊，所以我感觉就是因即届诶演唱会尤其伫London 即站诶即个计划呢，是我感觉是即个marketing 是做到诚好，且呢是毋定是因家己咧唱，因会带动规个逐个人对即个韩国文化诶即个兴趣，真正是伊即个阿里人诶即个主题是足符合诶。而且我感觉因巧诶是，毋若推崇因家己韩国诶文化，因嘛推崇当地文化。对，我感觉这是因厉害诶所在。对，我就是看到因含即个 British Museum 合作，我也感觉讲，哇，这实在是太厉害啊！竟然会当做到安尼，嘿，对啊，对。讲倒来即个团体呢，其实我即几工去做即个研究了后呢，我有一寡想法啦，就是我感觉因呢其实是因为因拢家己足侪歌拢是家己写诶，对。我会当看到因伫即个因诶大概诶即个创作内底呢，就是不断咧问讲我家己是啥物人，我是啥，因会去用歌词去写描述家己诶即个情绪较处境。对。共一个时间，因嘛伫即个观众面头前去互因看到因搁较贴近真实诶即个形象。即个因去互观众看家己诶真实诶一面诶时阵，嘛有可能会当帮助因家己找着家己。所以即个观众咧看因诶影片、听因诶歌诶时阵，嘛会互即款即个软者，就是讲互恁看软者，互恁看我诶感情，互恁看我诶情感诶，嘛互恁看我去探索情感诶即个过程。观众会互伊即个动作来感动着。对。因为最近诶时代的变化，逐个愈来愈关心即个心理健康较人际界线诶即个时阵，因安尼诶创作就会当足紧传到足远诶所在。对。另外一方面，我感觉讲，因即马会当行较切深，了解即个韩国诶文化，送来到国际面顶。国际舞台面顶，我感觉台湾人某种程度是望会当互台湾诶名声伫国际上提悬到即个程度诶。想要互世界看到。我家己呢，其实真正嘛有即款诶望啦。即摆呢，韩国诶咧就囥伫遐嘛，头前有即个 PSY 即个江南 Style， 做头前嘛，了就开始有韩剧。煞来呢，因搁有另外一个英国人诶关心诶是，因有即个骹球诶名次伫英国咧踢球。对。煞来就是即个韩团，吼。落来呢，就开始有即个韩国餐厅，搁有韩国超市，一间一间开。所以韩国人其实去证明讲语言毋是问题。因为开始足侪迷众去做韩国诶研究，去学即个韩国话啊。虽然讲即摆上唱诶即个韩团拢开始唱英文歌，其实嘛是咧证明讲语言其实也是即个拍开市场诶锁匙。英文也阁是百款。搁讲远啊，等下阁来讲，即个我感觉台湾人对韩国诶即个现象其实是欣赏那个怨妒诶。毋过台湾人去要来到即个关头进前啊，有一个问题爱先解决，
第一是阮是啥物人，第二是咱为何需要去互看到，第三是咱爱如何去互看到。第一点我感觉即马透过即个前辈咯，诶拍拼，咱已经其实慢慢有一个大幕的形体出来啊。就是咱是送即件代志，啊，咱需要更加搁较济即个讨论，啊，更加搁较济即个探索。啊，煞来是咱为何需要去互看到？我家己呢是进前感觉需要，后来佫感觉毋免，因为咱就是咱啊，对，啊，毋过即马呢，我佫有无共的答案嘛？我感觉即马因为即个地缘政治的关系，有一个外力一直咧想要甲阮画伫伊的即个国界内底，所以咱为着要保持咱的即个独立性，佮必须要卡面保持距离。对，保持距离的其中一个即个strategy 就是爱去互人看到，啊去争取一个舞台，家己的文化家己讲，避免去互代表去的即个状况。啊，毋过爱安怎去互看到即件代志？我其实感觉咱无法度去行韩国的路。第一是咱因为因是行啦一个民族的国家嘛，对，因就是迄个朝鲜嘛，啊，咱毋是啊，像看卖因会当唱阿里郎啊，无人会抗议，啊，咱会当唱啥？咱唱望春风啊，迄个客家人就是讲，啊，你若无要唱迄个天公落水，对，唱迄天公落水，啊，阿美族的人就讲，啊，你啥物无爱唱迄个老人啉酒歌？啊，唱老人啉酒歌，本论的人就讲，你啥物无要唱巴西布布？即个煞来比咱族的就讲，不有嘛就讲，你啥物无爱唱马爱阿样，电节。啊，第二个是，咱嘛无要行即个韩国的路线，对，就是会摕足侪资源来去支持即个娱乐产业，无好也是毋好，就是无共的路线。对，就亲像顶一个世纪，韩国选择重点栽培大企业，造成即马即个财阀即个多占的状况。啊，毋过台湾就是选择去栽培中小企业，世界开花。对，啊，就是无共路线。啊，我其实足介意即个杨尚主伫阿凯之下伫即 live podcast 讲的。其实咱是台湾即马有足侪人伫无共的所在、无共的领域伫来去拍拼，文学、运动、科技等等。对，啊，慢慢啊累积国际上的名声，有一天拼起会雄雄去互看到。对，而且伊是用一款多元有机的方式去互看到。真的。啊，我感觉BTS 佫有互我看到另外一个物件，就是伊其实是讲政治嘛，袂甲足好诶。对，我感觉因就是愈在地愈国际一个上好诶样。对，讲到即个在地，有一个节目就有讲，其实 BTS 佫有一个足特别的物件，就是因全部7个人拢毋是数大汉的人。对，因拢毋是首都囡仔。对，毋是。啊，所以因其实嘛会一再去强调讲因是庄脚囡仔。对。即因有当下讲话的时阵，会甲迄个方言讲出来。对。用出来，对。啊，迄个腔口会走出来。对。我感觉即点就是因有特色的所在。对，因有一首歌叫做 My City，就是讲伊是对大家拢会唱讲我是大区出来，我是釜山出来，我是对出来安尼。啊，因拢做为着因的出身骄傲安尼。对。因的歌真正会当听来做伙做阿米。对啊，我感觉无论你是阿米也是毋是阿米，你有介意听 K-pop 还是无听 K-pop， 其实就是因有一寡会当摕来参考的所在。对啦，对。而且因的看因的歌词，你嘛会知影讲因真正是做大量伫读无共款的册。好，安尼我问你一个问题。好，你若要推荐一条 BTS 的歌互
无听过 BTS 歌的人听，你要叫因听啥？哦，天啊！你安尼问我，真是头壳有足侪条歌的。我想来讲，嘿，其实因的歌我无足熟的，毋过有嘿一条我感觉真介意，就是《春日》（Spring Day）。哦，是哦。我其实是昨昏才知影，迄条歌原来是咧写迄个4月号，对，伊毋是真正有一个迄个船啊沉落，足侪人死去。嘿嘿嘿，对。原来迄条歌咧写迄件代志。对。哇！你安尼甲我问，我真正毋知。要收尾啊！无你先选My Drop。我选 My Drop。我最介即张专辑的上尾有一首歌叫 Into the Sun。哦，迄条嘛就好听诶。好的，先安尼我真正记无出来上教耶，我真正记无，因为逐条有足侪拢足好听，恁就是家己去听，爱去找家己上教的迄首歌。好，所以今日呢就到安尼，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人生再会。再会。水国青，来来落水溪，参农民行同齐哦。